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星。现在的阿星在榆林。前两天呢，有粉丝朋友跟我说，榆林有一家叫这个塞上饭庄，是个老店，然后里面有很多榆林的各种各样的特色小吃，说是来到这儿以后可以一站式品尝特别多。今天呢，咱就来尝一尝这家。飘肉可以。这会儿可能不是饭点，人少一点。金三鲜、小白菜、烩豆腐，这儿都有，都是特色。看了一下他这家店，他其实不光是只卖这个榆林的特色，他最多的是川菜，还有西北菜，外加是榆林的特色。反而这个榆林的特色菜是比较少的，在最后面，前面的话都是一些川菜。然后我们刚刚点了这些，我们点的是都是这边有特色的东西，一个是羊肉扁食，就是羊肉饺子，还有马蹄酥，点了两个炸豆奶，炸豆奶是这家店的比较有名的一个菜，还有一小碗豆腐汤。我本来想吃一下榆林豆腐，但是它都是量特别大，因为我们点的样数比较多，所以说点了一个小的豆腐汤，还有炸蛤丸子，就这种小的这种肉丸子，还有青剑煎饼。然后一会儿菜就上了，然后我们看一下怎么样。谢谢。那它底下这个酥是用面做的，就一层一层那样子手工做的，纯手工。这是成品还是咱这厨师做的？厨师做的是吧？你看一看，这个我觉得特别特别有讲究，有工艺在里头的，有手艺，一层一层的。我感觉你光把这些一层一层的这些折出来，都要费很大的功夫。现在呢，我们所有的菜都上来了，总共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。点了6种，我觉得这个量还是特别大的啊。都说这个饭后甜点啊，我先吃个饭前甜点，因为我看这个颜值太高了。那我先尝尝这个马蹄酥是吧？到底酥不酥？特别酥，而且它上面这个就是糖，然后底下是那种面做的，但是它烤的特别干，就吃起来有点像那个陕西有个那个水晶饼那种感觉。这个菜是进来以后要必点的，看到没？看，像这种果冻一样的感觉，这个就是豆奶，炸豆奶，然后要先要蘸一下糖，我蘸上。我比较爱吃甜的，我先多蘸一点。好吃，我觉得这个感觉啊，有点像上小学的时候，在我们学校门口有一个炸的那个脆皮鲜奶，不知道有没有粉丝朋友们吃过，就那个小学门口一般有那种炸的脆皮奶，这个就是皮不脆的那种奶。青剑的煎饼，这家店呢，就是说你可以尝到整个陕北区域各种各样的特色小吃，这个青剑的煎饼当然也不例外。你看它这个青剑的煎饼啊，外皮是用这个荞麦做的，哎呦，里边菜都掉出来了，刚好来拍一下这个菜。这个菜里头是有粉条、豆芽，还有一些，应该是这个肉末，让我尝一下。这个煎饼还专门配了这个汁，这个汁水我问了一下这个服务员，是姜蒜汁，看着没有辣椒，没有食欲，让我尝尝味道怎么样。好吃，特别爽口。它这个是像凉菜一样，这个煎饼和菜全部都是凉的，然后蘸上这个汁啊，爽口。说到这个辣椒，我又要说一下了。我们去神木的时候吃那个粉蘑菇也是这样子，可能整个陕北区域都是这样子，它不讲究一些细节，很粗犷，很豪放，就没有那个小勺子，知道吧？没办法，我只能拿我自己喝汤的这个勺子。多来一点，蘸上辣椒，这个视觉上就更有食欲了。每个馅儿不一样，我吃的这个里头是纯土豆丝的，而且是酸辣土豆丝的，我感觉这个土豆丝的比刚才那个好吃。
既然这个蘸汁调好了，我就吃一个羊肉扁食，就是这个羊肉饺子，这也是他们店必点的一个特色。好吃，羊肉味儿特别重，羊肉和萝卜。多吃一个，我觉得颜值最高的一道菜，炸蛤丸子。我先尝尝这个丸子，好吃。这个丸子酱香味特别重，然后有一点点的像那种糖醋丸子的感觉，但它不甜，就是一股纯酱香味，有肉酱的感觉。这个炸蛤丸子里头的配菜是白菜，还有青菜，还有这个粉皮儿，哦，还有胡萝卜和土豆，配菜还是挺丰富的，满足满足。我感觉这家店不会是一家老店，每一样都很好吃。最后把这些都吃完了，这个刚好还有点咸，我再喝点这个豆腐汤。不错，我要说一下啊，这个西北人可能是口味重，我吃这个丸子还有饺子都挺咸的，我还想着这个汤能清淡一点，但这个汤也挺咸的。除了汤有一点点咸之外，这个豆腐我觉得还是非常棒的，不愧是榆林的豆腐有名，特别嫩特别滑，而且你就吃一点点那个豆香味都特别浓，我要专门吃一下豆腐。我先做个排名，我觉得最好吃的就是当然是羊肉饺子，因为羊肉饺子在榆林这块也是家喻户晓的一个美食，本身它的羊肉特别好，所以说你无论怎么做在陕北的羊肉它就是好吃。然后这个是排名第一，然后这个是排名第二，因为这个让我勾起了童年记忆，而且本身我就比较爱吃甜食。然后接下来呢就是这个第三，因为它的丸子炸特别棒，有一种就是酸酸的和酱味的感觉，然后下来就是这个豆腐，还有就是这个煎饼，这两个差不多。然后这一个呢，为什么我放到最后啊？因为它是一个甜点，你单论甜点的话，那是没得说 number one。但是你要说是来这里要专门吃榆林的菜，然后这个肯定就放到最后了。饭呢，我们就吃完了。这家店呢是一个叫纷乱无杂的粉丝给我推荐的，首先感谢这位粉丝，因为这家店味道还不错，最好吃的就是那个羊肉饺子，味道真棒，记忆犹新。如果大家来到榆林旅游，我推荐可以来这尝一尝。为啥呢？因为这儿就是方便，你来到这儿以后你不用东奔西跑，一站式可以体验到这个榆林的特色小吃，包括西北的一些美食。好，那就是我走吧。